一头狮子早上醒来，感觉好极了，力量和消耗充满了他的身体。他开始在丛林里游荡。狮子首先遇到一只兔子，他向兔子大吼：“谁是森林之王？”兔子战战兢兢地说：“是你，狮子老爷。”狮子又遇到一只猴子，他向猴子大吼：“谁是森林之王？”是你，狮子老爷。然后，狮子遇到了一头大象，狮子向大象狂吼：“谁是森林之王？”大象没有回答，用长鼻卷起狮子，在大树的树干上敲打了10几次，又把狮子摔在地上，几乎把它踏成一张湿毛地毯，然后扬长而去。灰头土脸的狮子跳起来，对着大象的背影大吼：“虽然你不知道答案，可你用不着恼羞成怒呀！”小北极熊和他妈妈在冰上坐着。小熊说：“妈妈，我是一只树熊吗？”“不，孩子，你是一只北极熊。”妈妈，我是一只棕熊吗？“不，孩子，你是一只北极熊。”妈妈，我是一只熊猫吗？母熊生气地说：“听着，你是一只北极熊，这没有什么不妥吧？”小熊说：“没什么，只是我冷得要命。”农场里的2头牛在闲聊，其中一头说：“花姐，你对最近传的沸沸扬扬的疯牛病怎么看？”另一头漫不经心地回答：“没什么看法，幸好我是鸵鸟。”一个蜗牛，一个毛毛虫和一个蜈蚣在树洞里玩纸牌。玩了大半天，他们决定派其中一个去外面买点吃的。蜗牛说：“我很想去，可是要我从这里到商店走1个来回，恐怕要3天时间。”毛毛虫说：“如果是晚上，我也愿意去。白天林子里有太多鸟儿，我的安全一点儿保障也没有。”蜈蚣说：“好了，你们一点诚意也没有，就让我去吧。”蜗牛和毛毛虫等啊等啊，等了好久都不见蜈蚣回来。毛毛虫忍不住抱怨：“蜈蚣这家伙真是差劲儿，这么点事情也办不好。”只听蜈蚣在洞口外嚷起来：“你们再胡说，我就不去了。”蜗牛问：“你怎么还没动身？”
我还在穿鞋呢。鸟，小鸟的鸟，鸟字像一只蹲着的鸟。你在看什么？我在研究史记。My God， 用6×1=20做，你也可以认识更多呢。6×1=20字，6×1=20字，6×1=20字，3300个会讲故事的汉字。